美女，这个小孩偷你手机。这谁家小孩这么没素质，偷我手机？天在做，天在看，我相信会有好心人帮我这别的。有人。你别笑。像花一样很美，美得让人神采，让我忘了我是谁。你的美像一个刺猬，就像花一样很美，美得有人。你别笑。哎呀，美女，你能用点劲吗？你聋了？我让你用点劲，你听不见吗？做好了没有？做好了。搂着我的腰。这是腰吗？偷心招。哦。你想掐死我？你想掐死我？腰，我的腰，全身最细的地方。你有腰吗？来，给我下去，下去。有人。对不起大哥，对不起大哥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医生，我这都怀孕8个月了，他咋还不生啊？检查一下。哎呀妈呀，你这是个死胎呀！你这玩意儿是无限的呀！它咋掉下来了？啥时候掉下来了？你还笑？你看看人家，再看看你，你还好意思笑？你还好意思笑？你看看你自己，滚一边睡上！你瞎呀你，往人家身上撞！对不起，美女。对不起就行了嘛，人家刚买的裤子，那知道的是你用水洒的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是尿呢。干了，一会儿就干了。那不行，赔钱吧。多少钱？ 300。没有300，你别想走，拿来吧。哎，美女，站住！我钱给你了，裤子应该给我吧？给你就给你。给。哎，手机，钱，别动。干啥？打劫。你有病啊！一天劫啥劫？哎，你能不能尊重我一下？我打劫呢。我没有钱。谁说我劫财了？我劫个色。劫财多少钱？2000。给，我就这么多，全部给你。顺便劫个色。我大姨妈来了。哎，人家都是女的来大姨妈，你一个男的，你来什么大姨妈？男的怎么了？男的每个月总有那么几天不带劲儿的。滚！哎，美女，公园里不准抽烟，你没看到这么多树木吗？着火了怎么办？罚款50。我还没劫。那也罚款50。我还告你强奸呢。哎，你可别乱说，我可没碰你啊。那你现在作案工具了。哎，你这是什么人呢？这是。我要睡觉了，我告诉你，今天晚上谁都不要碰我，谁碰我谁是畜生。不碰就不碰。哼！有人。你连畜生都不如，天天说人家老婆好，人家老婆好有啥用啊？这关键时刻一把屎一把尿的，不还是我来伺候你？你赶紧吃，我闺蜜叫我去 KTV 唱歌呢。喂，我把这货安排好就走。什么？还有3个男的，包厢都开好了。好，你等我。你这也吃的太慢了。
好了，你慢慢吃啊。我闺蜜叫我去唱歌呢。哎，你在看什么？这儿疼吗？疼，这儿疼吗？这儿也疼，这儿呢？这儿也疼。哎呀，你这是骨质增生。你有病吧？我是来看鼻炎的，你直接拿手戳我，我能不疼吗？什么医生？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我是肥猪，不对，肥猪是我。还是不对，哎，那到底怎么读呢？你再好好想想。我想说，你不是不爱我，你曾对我用心深爱过，是过错，是我的错，原谅我痴情的对你说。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别动我钱，什么钱？私房钱，藏哪儿了？枕头底下。那是我给我媳妇儿买礼物的钱，还差200。别亲我，我只爱我媳妇儿一个人。老王，以后咱们不要联系了，我要跟我老公好好过日子。拿来吧你！站住！抢劫！你认错人了，我不是你长姐，打劫！我有你老吗？你就叫我大姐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哎，你可别乱叫啊，我可不是你妈。你给我装傻是不是？大哥，我知道错了，我这就给你拿。早点拿出来不就完事儿了？哎，大哥，你看这儿风景挺好的是吧？风景确实不错。哎，人呢？你给我站住！哎呀妈咪，有人。哪里？让我忘了我是谁。哎呦！你干什么呢你？只要人都献出一点爱，世界将变成美。老板娘，给我叫2个妹子。请问先生要什么样的？丰满的，漂亮的。臭不要脸的，做梦还在想美女。一个给张总，一个给李总。那你呢？我不要，我是有老婆的人。哎呦！你家我住，不对，我住你家。还是不对。哎呀，那到底怎么读呢？你再好好想想。
我的乖！这你别笑。最后。我的妈！那些年的不容易，我怎能告诉你？有人。喂，你是哪位啊？我是你妈。给我站住！你是谁妈？跟我当老婆还差不多。你耍流氓吗你？我在打电话呢。哎呦我的妈！我还是你爷爷呢。臭流氓！哎呦我的妈！大哥，脑瓜子是不是嗡嗡的？哦。哎呀妈逼！哎呦你！哎，看美女呢。你有病啊！我认识你。哎，你老婆电话。喂，老婆，我在外面呢。啊，马上就回去。好，谢谢啊。不客气。这是谁呀？这么没素质！哎，大姐，打不着火了，帮忙推下车。对不起，不认识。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你有病吗？你打我干什么？你起床干什么？做饭呀。你是不是睡觉睡傻了？来，我问问你，我娶你回家是干什么的？享福的。哎呦我的妈！知道就好。我跟你说，下次再让我看见你下厨房半步，我腿给你打折去。知道了吗？知道了。来，我给你个水果，先垫垫。一会儿饭做好了，我来叫你。哎呦！这是啥？一杯水。这是啥？鸡蛋。发生了什么？哎呦我的妈！鸡蛋沉下去了。这是啥？白糖。又发生了什么？鸡蛋飘起来了。这说明了什么道理？不知道。说明了啊，以后别给你点甜头你就飘起来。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哦。下一位。医生，你走错门了啊！我这是妇科。不是我，是给我老婆开点药。哦，你老婆怎么了？她最近火气很旺，老是想打我，还骂我。那你想要中药还是要西药？西药见效快。金项链30克，金戒指8克，钻石1克拉，玫瑰花99朵。这西药有点贵呀。那换中药？好，换中药，中药便宜。中药便宜就是副作用大。榴莲1个，白天贵；仙人掌1个，晚上贵。1星期肯定见效。它是见效了，那我就废了。你要不再给你配个轮椅？哎呦我的妈！
人间有100万个可能，该向谁？为你点赞。我娶你爸，不对，你爸我娶，还是不对。那到底怎么读呢？你再好好想想。哎呀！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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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去！年轻的时候不让你喝，不让你喝，你偏喝，还背着我找小三儿小四，还想跟我离婚。现在知道我的好了吧？啊，来，给我带上。老王喊我去跳广场舞。喂，王哥，我把这货安排好就去。什么？还有3个男的？好，你等我。什么？要喝水？我怎么把这个忘了？给，你慢慢吃，慢慢喝啊！我晚上就回来。你回去的时候路上开车慢一点。哎，知道了。要我说，你这次回来有点多余。来回2000多公里，就为了这2分钟。你能不能别埋汰我了？是嘞，家头不可我也要。有人。我要陪着你一起变老，你就是我最疼爱的宝。我以后所有的整夜不睡觉，哪里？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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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不用说了，347。啊，老公，你快来，这个箱子，哪个箱子？在床边。哪个箱子？你干啥？你干啥？大白天的你干啥？大白天干啥？这不是我想要的结果。这是我想要的结果吗？啊，这我还能改变？你能改变得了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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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我警告你，以后伤得了我。你家我住，不对，我住你家，也不对，那到底怎么读呢？你再好好想想。媳妇儿，你是真可怜呀！咋了？还咋了？你没结婚之前，你连自己小孩姓什么都不知道，可我就不一样了。我不管跟谁结婚，小孩都跟我一个姓。哇，你可真牛逼！那你能保证小孩是你的吗？我就能，我让他跟谁姓，他就跟谁姓。哎呦我的妈！亲人吧？那咱小孩是跟我姓吧？看我心情了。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王八台，不对，王公口，还是不对。那到底怎么读呢？你再好好想想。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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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咦，我帽子了！你站着，别走！怎么了？是不是你拿我帽子了？我没拿呀。你没拿谁拿？就你在这儿过。我真没拿呀。你真没拿？看有没有？有没有？那我帽子去哪儿了？我怎么知道？你神经病！咦，我帽子了，被风吹走了。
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操！你干啥？你干啥？罚款，随地大小便。你哪之前看见我随地大小便？你没随地大小便啊？那你在那干啥？这我自己的东西，我掏出来看看不行？你不要脸！大白天你掏出来看，我想掏就掏，关你屁事！你不要脸！有人。哦，你干什么呀你？你看不到这里有人在翻面吗？我是瞎子，我看不到，真的吗？真的看不到。好，你这小伙子真不错。幸亏你看不到，不然我揍死你！有人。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这一瞬间，有100万个可能，该相信。为你点赞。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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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爹！哎呀，我去！你下次打喷嚏能不能提前说一声？哎呦我的妈！天天说人家老婆好，人家老婆好晚上让你搂着睡觉吗？人家老婆好给你洗袜子，给你洗裤头吗？哎呦人家老婆好给你做饭，给你生孩子吗？啊！说我配不上你，看你那熊样，我是不新鲜了还是过期了？啊！我呸！哎呦揍你啊！揍你啊！
我的乖，你干嘛？你别笑。啊，作业算你的吗？哎呦我的妈！大哥，懵了吧？这些年的不容易，我怎能告诉你？哎呦我的妈！你娶我爸，不对，我爸娶你，还是不对，那到底怎么读呢？你再好好想想。漫漫不长夜，夜夜夜漫长，没有你在身旁，我也。哎，老公，你在看什么？洒落白月光，照亮了前方，心上人的方向。